就是伊足气派的呢，我从来哦，唔捌伫遮尔啊高级所在泡汤。你买只汤卷敢会足贵的？这不是我买的啦，是便宜的公关票，起来犒赏员工的。哇，啊你行政主治医师了，连员工福利嘛拢无共款的呢。当然啦、啊。是讲我即马有心，敢会用个泡汤哈、啊？那会用的。只要莫浸伤久就好啊，而且你有我这个医生老公伫边陪你，你是干啥？英阿嬷，你着好好放松一下，不得个会有好的代志发生哦。妍希应该袂向用走来。正浩，你先坐。哦，我拄仔向向想着，我有代志要交代予值班的医生啦，无安尼好，你先 check in， 我来敲只电话。学长，你总算愿意打电话给我，我真正足欢喜的。歹势啦，我最近实在是无闲啊。我无要怪你啊，只要你愿意继续跟我联络，安尼就好啊。对啊，今仔暗时你敢有去温泉会馆泡温泉？哦，有啊，我即摆人在家。不怪，你才会打电话给我。你一定是一个人在泡温泉，感觉受寂寞，对不？我是感觉对你较歹势尔啦。我一向在家咧，就是享受。啊，你煞咧高雄出差？对啦，啊，你人到高雄了未？当然啦、啊，即摆拢几点啊？我已经伫个饭店休困。啊，你当时会回来？是安怎？你想我？若是安尼，我会当即摆马上就回去。啊，变啊！你也是爱以公司为重啦。我是想讲，等你回来时阵，咱找只时间吃吃饭的，算是我对你的感谢甲赔罪啦。你安尼讲，我感觉足失望的。啊，不过嘛只好安尼啊，我着照原本的计划，明仔载才回去哦。敢有需要我替你买啥物高雄的名产？变啊！你人会当平安回来就好。听你安尼讲，我足欢喜的。今仔暗时，我会足想你的。好啦，我咪阁叫到你泡温泉，好啊，享受。拜拜。看来妍希确实要离台北，安尼我得放心吗？钱嘞，断掉啊！你哪会甲伊断掉？我惊我若无断掉，你爱我爱袂起。我前联络志明，甲伊讲咱无代志啊。我甲你妈做伙。你有传出去无？传出？手机啊无电啊！阿姆，啊你的手机啊嘞？包包内底，包包无捡着。阿姆，200万你拢在等啊，一个包包捡袂回来尔，莫想遐济啦。你个包包足贵个哦。你个包包是志明爸爸送我的礼物，阮结婚30年的纪念礼物。我知你一定做唔甘的，啊！不过即摆平安上重要啊！以后你阁会收到49年、59年的纪念礼物。啊！
时间愈来愈暗，天嘛愈来愈寒。头前有光，咱来去看卖有人当收留咱无？啊，这这大景看袂伤憨嘛？对啊，小姐，唔是安尼吧？这一看就知影是大众池，唔是啥物两人贪污吧？是安尼啦，这是咱 VIP 专营的大众池，是大人爱人做点年会才会当使用的。但是今仔日刚恁两个人客来做文，所以讲吼，恁是包场，唔免甲其他的人客做伙使用。所以，阮两个人会当独享这么大景的贪污哦。两位若是无啥物问题，请等于慢慢享受。嗯，多谢。哇，原来咱两个有这么大间、这么细的汤屋，你看，都有玫瑰花瓣，真正够浪漫的呢。嘉文，失礼了。最近伤无闲啊，我都好好陪伊。即届拄好有这个机会，会当补偿，好好享受一下。以后等我赚搁较侪钱，我一定要带你出国。咱来去泡汤，食好料。嗯。对啊。啊，讲有啥物国家，你想想要去？有你在的地方都是好地方，只要你会当陪着我身躯边，不管去什么国家、什么所在，我来讲就欢喜就满足。你放心，我会永远陪在你身躯边。就开始来泡汤啊！哦，嗯，对啦，他都爱小姐有讲，因只爱跟伊事情男女分开的，等下你商量完后，你就先入来，唔免伫外口等。这夜景真正有够水，若只有像妍希这款好爷人的大小姐，才会这么好享受。我甲嘉文今仔日真正是分着伊的福气，才会当来这款高级的所在。既然这机会这么难得，我一定要好好享受一下。爽快，我看我今仔是卖真好啊，来甲正浩讲一声。
声啊？早上你计我走袂好嘞，是安怎才雄雄公公走出来？我拄仔听窗户内底阁有别人的声。无啦，哪有什么声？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啦？看你安尼气噗噗的，阁雄雄公公走出来。无什么代志啦。正好。好啊啦，莫阁讲啊，咱先来离开啦。哈？咱要转去啊？啊，不过迄泡汤券毋是有付两个人的自助餐？咱干嘛食食才转去？啊无，敢是就拍算的。我老实跟你讲啦，这个温泉会馆哦，无老实。你哪安尼讲啊？拄只迄个服务人员，毋是讲迄个汤屋是咱两个专属的，根本就毋是安尼。我拄只伫内底时阵，一对男女哦，向向我来撞入来。哪安尼？敢会是因毋知影，所以才毋着所在？我嘛毋知影，拄只迄个查甫看到我，佮对我伫遐大细声嘞，害我做袂爽快。欸，啊！你以为安尼看人家相拍哦？我无甲拍啦，伊逐个骨倒的，我着惊伊出代志，才赶紧甲你救出来。规定哦，迄张汤券嘛是人送的，无用嘛袂拍算啊。好啦，既然是安尼，咱就莫搁入去啊。拄只你安尼走出来，连衫拢无穿就撞出来，害我喘一跳。嘿，啊！你拄只哪无换衫？我咧想哦，可能是硫磺的味伤过刺激啊，我鼻了无解爽快，我惊会去影响到囡仔，才想讲我要入去甲你讲，我伫外口等你就好啊。想袂到这声，真正泡汤。你看，连咱的宝宝拢知影爱保护妈妈。好啦，咱今仔离开。嘿，等一下啦，你衫我无穿好，安尼就要出去，要去用笑。好啦，差不多就好啦，我肚枵啊，咱来食物件。来，小咪，到底是为什么？这么好的环境，这么好的资源，我汗都跟血糟流落来，谁人这么讨厌我？有什么代志？我已经看到我，你要把我送开，甚至拢不管我的死活。对待我，你是安怎？